上准备。定起来，破奇袭。每年夏天，都有一场盛大的双向奔赴。七夕今宵看碧霄，牵牛织女渡河桥。在这一天，我们借鹊桥之缘，寻千年风华。青城山下，兰香剑真如不见。以青城之美，见东方神韵。在这一天，我们窥见一场情不自禁的心动，体味一次缠绵悱恻的温柔。你问我爱你有，亲爱的，嫁给我吧！于平凡烟火之间，寻找爱情的欢腾与幸福感。我跃进人海，拥抱你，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亲密。在这一天，我们以山河为证，星河为记，用爱情拉长岁月时间，扩宽生命体验，诠释何为中国的浪漫。你是把浪漫融入了生活，让我感觉非常非常的幸福。在今后的日子里，我一定抽出更多的时间来陪伴你，你是我最爱的人，希望他能保重身体，来一块儿幸福一些。我能想到再慢慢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亲爱的，我爱你，我会一辈子爱你。深情不变，唯爱坚定。今年夏日，爱如约而至。2022年8月4日，总台七夕晚会，我们再相逢。